欢迎回到壁画太多助眠故事。首先，我们要感谢江心燕小姐姐送出的超级感谢。在这片历史的长夜里，能有你的支持，就像壁画中悄然点亮的一盏灯。愿每一晚都有故事陪你入梦，声音伴你平安。今晚我们要走进一个醉醺醺的时代，去看一群活得很潇洒，也很难受的男人。他们是魏晋名士，是历史上最不像官员，也最不像正常的一群人。想象一下，乱世余烟还没散尽，一堆文艺中年围在竹林里喝酒、弹弦、抚琴、裸奔，不务正业的样子里，其实藏着沉甸甸的无奈和绝望。在你准备放松之前，先点个赞，点下订阅吧。更需要你送出 Hype 积分来支持我的创作，感谢你每晚的陪伴。留言告诉我你在哪个城市，现在几点了，让我陪你一起慢慢入睡。现在请把灯调暗，一起进入今晚的故事。这个故事的起点要从乱世两个字讲起。三国已经谢幕，司马懿家族代位自立，新的晋朝还没坐热板凳。你以为乱世结束了，其实只是换了一种更复杂的方式延续下去。百姓还在流离，士族还在斗争，旧的秩序没死，新的秩序不明，一切像刚被大火烧完的废墟，冒着烟，等着人来重建。这时候名士们出现了，他们不是来建新房子的，而是搬了几张躺椅，坐在废墟边喝酒聊天，仿佛世界崩塌也不关他们的事。但你仔细看，就会发现他们不是不管，是管不了，只能换种方式应对。不是不想进庙堂，是庙堂早已充满了算计与危险。名士们有自己的骄傲，他们不想成为权力的傀儡，但他们也不能直接对抗，尤其是面对一个新崛起却又手段残酷的司马家。这一代人的命运是被裹挟的，他们生在士族兴盛的年代，幼年背诗读经，家学渊源，中年却被推到政治边缘，看着那些无文化只讲关系的新贵崛起，心里苦得很。但骂他们也没用，因为现实比他们想象中更复杂。司马家继承曹魏的权力结构，却不再需要真正的才子，他们要的是服从，是服务，是不出事的工具人。所以那些会清谈、能写文章、谈吐风雅的名士们，不再是朝廷的香饽饽，反而成了不稳定因素。当正道失效，名士们开始走邪路，不当官了就清谈，不入朝了就喝酒，不写奏章了就写诗文。别看这些人一个个披头散发，言行怪诞，实际上他们只是把疯当作一种自保的外壳。如果你疯了，权力就不拿你当回事；如果你太正常，那你可能就要为不正常的世界埋单。这就是当时知识分子的处境，不疯活不下去，太疯又活得太累。而这一切的总背景就是一个没有信仰的乱世。曾经支撑东汉几百年的儒家制度，在经历了董卓、曹操、司马懿这些狠人轮番打击后，已经塌了。大家表面还讲仁义礼智，实际上谁都知道这些东西不管用了。儒家的天命不再是政治合法性的来源，有权就能硬来，成了主旋律。于是魏晋之交这个夹缝中的年代就显得特别迷茫。老的信仰倒了，新的信仰没生出来；老的官僚系统烂了，新的政治游戏还在排队装机。这种背景下，普通人是苟活，而有学识、有思想、有背景的士族子弟则更痛苦。他们既不甘平庸，又不愿屈从，他们渴望表达，但不敢太直白。他们渴望自由，却也怕被现实吞噬，所以他们选择装疯卖傻，用一种近乎游戏的方式活下去。喝酒、清谈、写诗、弹琴、
裸奔、狂笑、哭喊，你说这是逃避吗？好像也是。但你说他们不清醒吗？其实他们比任何人都知道世界怎么运转，只不过那不是他们愿意参与的运转方式。当时还有一个很特别的社会背景，氏族政治。你出身不好，再有才也白搭；你出身好，哪怕不干活，也照样有人罩你。这种封闭的、靠家族传承的上层社会结构，让那些真正有理想的人极其压抑。而魏晋名士恰恰多数是出身名门的二代，他们一方面拥有话语权，另一方面又看透这一套系统的虚伪，于是他们成为这个系统最可怕的批评者。因为他们不是底层愤青，而是体制内叛徒，这比起一般的反抗者更让掌权者头疼。你要是真的穷酸小子，随便关起来就好，但你如果是名门之后，说话有群众基础，又满口玄理，那你就是潜在动乱分子。而这就是竹林七贤为什么令人着迷的地方。他们被记住的原因是因为在不能说真话的年代里，他们用自己的生活方式说出了实话。魏晋风骨不是写在纸上的，而是活出来的。他们不迎合，不妥协，不下跪，哪怕最后的下场是被杀、被流放、被遗忘，也要保持那一点点属于自己的风度。像阮籍，他装疯卖傻几十年，避开一切官方任命；嵇康则坚持写文章骂权贵，最后被司马昭杀头，临死前还要抚一首《广陵散》。这是某种极致的坚持，用整个生命去维护一种生活哲学。现在我们要一个个走进那些疯子，看看他们到底在怕什么，又在坚持什么。他们喝醉了说的话，其实一点都不糊涂。乱世中的醉梦，往往比清醒更诚实。礼崩乐坏这个词在东汉末年还只是个学术用语，但到了魏晋，它成了每个人都能体会到的现实感受。想象一个社会，从上到下都在快速松动，曾经的规矩像秋天的落叶，飘得一地都是，却没人捡。皇帝不是皇帝，官员不是官员，学者也不再高谈仁义道德。大家都知道，有些话讲出来会死，有些话讲了也没人信。于是原本用于维系秩序的礼教，变成了一个被人躲着走的泥坑。你要是真信它，你就会掉进去，被现实拖得喘不过气来；你要是假装信它，你又会活得特别累，因为演戏太辛苦。魏晋时期是一个奇妙的转折点，传统儒学开始遭遇信仰危机。这个危机不只是世人心里的疑问，更是整个社会结构在用脚投票。比如皇帝变得不再讲德治，而是只讲控制；士族变得不再讲修身齐家，而是只讲保命避祸；百姓更直接，他们根本不关心什么忠孝仁义，只想不被征兵，不被征税，不会被饿死。一个体系一旦连底层都不买账，就说明它真的要崩了。于是那种曾经修齐治平的黄金理想开始碎成一地玻璃碴，扎人心又没人扫。最先做出反应的是那些读书人，他们曾是儒学体系的信徒，是读圣贤书行圣贤事的执行者。但当他们发现圣贤教的这一套已经保护不了自己，也无法改变什么，他们开始寻找替代信仰。有些人转投道家，有些人干脆什么都不信了，还有一些人把儒家换了皮，灌了酒，变成了一种装出来的风骨。礼乐不再是内心的修行，而变成了外在的表演。人们继续讲孝，但其实不敢反抗家族；继续讲忠，但心里对朝廷极度怀疑。这种分裂的状态让整个社会呈现出一种极度荒诞的气质。所有人都知道这一套完了，但没有人有能力推翻它，也没人能给出新的答案。于是就有了清谈。
清谈是什么？说白了就是我们不谈时事，因为时事没意义。我们谈玄学，谈老庄，谈存在与虚无，因为这才显得我们还活着。这种嘴上谈道，心里发慌的状态，其实非常未尽。当现实让人说不了真话，大家就开始比赛，谁说的更绕，绕得别人听不懂，绕得自己也不想懂。这可不是什么堕落，而是某种集体的防御机制。想象一群世人每天围坐在庭院，喝酒、抚琴、扯淡，辩论无为与有为。其实他们也知道，门外的现实已经天翻地覆，可他们就是不去看，因为看了就得做选择，而他们没有选项。在这种氛围里，所谓的风骨开始变质。东汉时讲风骨，那是真正的直言敢谏，甚至为国捐躯。到了魏晋，风骨更多是一种姿态，不是你敢说真话，而是你会装出一副不在乎的样子；不是你忠于国家，而是你活得比国家还像一个人。名士风度变成了一种社交符号，一种你得要有，但不能太有的精致摆设。你要是太在乎现实，那就俗了；你要是完全不在乎，又显得疯得太不优雅。所以他们在礼崩的夹缝中活出了另一种规则：不谈国家，但要显得有节气；不谈政治，但要看起来有思想；不信圣贤，但得像个圣贤。这个操作非常高端，是一种既要自保又要保面子的高级逃逸术。那时候最受欢迎的不是道德模范，而是性情中人。什么叫性情？就是你能按自己的感觉来活，不装、不躲、不忍。这种人不一定有多高尚，但他们真实。在一个到处是假话的时代里，真实本身就成了稀缺资源。名士们开始追求一种真我的状态，这个我不再是孔孟教出来的君子，而是庄子式的自由人，愿意喝酒就喝，想裸奔就脱，不伪装，不迁就，不取悦。这听起来很浪漫，实际上也很残酷，因为你一旦活得太真实，就会变得不好控制，而不好控制的人，权力从来都不欢迎。所以魏晋的风骨从一开始就带着一种破碎感，他们不是不想做圣人，而是这个时代已经不允许他们做圣人，他们只能做疯子、怪人、异类。他们用荒诞反抗荒诞，用醉梦掩盖清醒。这不是退让，而是一种别样的战斗。他们没有刀枪，但他们的酒杯就是盾牌，琴声就是弓箭，笑声里藏着刀锋，风言风语中也有逻辑。礼教崩塌的世界里，他们没有修复它，而是用自己的方式告诉别人，它已经没用了。我们不想骗自己了，也不想再骗别人了。更重要的是，他们这种放浪形骸的活法其实非常难。你以为他们真的自由，其实他们活得比谁都用力。他们要时时刻刻保持清醒，才能看破一切，在演出我不在乎的样子。他们要保持距离，才能不被拉进漩涡，又不能太远，免得被彻底边缘。这种平衡是一种高难度的艺术，他们像走钢丝的人，在礼教与自由之间，在生存与风骨之间，走得战战兢兢，却要装出一副闲庭信步的样子。你说他们虚伪吗？不，他们太真实了，只是现实不允许真实，太嚣张。所以那些披着名士外衣的人，其实大多是破碎的灵魂，他们的风骨是在废墟上筑起来的，不是金玉其外，而是灰尘之中一抹光。他们不是不讲理，而是已经看透了理的空壳。他们不是无所谓，而是已经知道什么值得怕，
什么该放下。他们选择了这种极端的生活方式，并不是为了做榜样，而是为了活得不被吞噬。魏晋是一个精神崩塌却极度聪明的时代，而名士们就是这场集体崩塌中仍然愿意用酒和诗歌撑住尊严的那一群人。当你走进魏晋的一个书院或者名士的私人宅邸，你会发现一件特别有趣的事，他们不再讲治国平天下，而是一开口就谈无为、玄理、逍遥游。曾经最重要的儒家经典《尚书》《礼记》被悄悄放到角落，取而代之的是《庄子》《老子》《易经》。清谈的时代来了，这不是一次简单的思想潮流变化，而是一次深刻的精神转向。因为人们发现，现实太压抑了，只有在语言中才能找到自由，哪怕这种自由只是虚幻的。魏晋名士们靠嘴皮子保命，也靠嘴皮子活出一种新的风格。他们要清谈，因为他们再也不能明着说了。所谓清谈，其实不是闲聊，它既不清也不闲，更不无害。它是哲学式的高难度社交，是智慧博弈下的语言跳舞。你可以谈无、谈道、谈物我两忘，但你不能谈粮食、税收、兵役。这些现实问题太沉重，说出来就是政治，说错了就是祸根。于是，谈玄学成为了一种集体默契，用模糊的语言表达清晰的观点，用绕远的方式指出核心问题。清谈是魏晋士人最后的自由领地，在那里，他们可以不用低头，却又不至于被杀头。但别以为清谈就是无聊的哲学课，恰恰相反，它有时候像脱口秀，有时候像辩论赛，有时候甚至像心理剧。大家围坐一圈，一壶好酒，一炉香，一场话术盛宴就开始了。比如，生死有没有区别？人应不应该顺天道而行？身体是自己的还是家族的？你以为这些都是学术命题，其实他们每一个话题背后都藏着对当时社会的控诉。他们用抽象来表达愤怒，用玄理来包裹绝望。因为只有在虚的语言里，他们才可以不被现实拖住。你可能会问，那听众真的听得懂吗？答案是，部分听得懂，部分装懂，还有一部分根本不在乎懂不懂，他们在乎的是风度。清谈不只是思想交流，还是一种身份认同仪式。你得说得出来几句玄言，才能证明你是圈内人。你得会引用庄子，分析老子，绕得别人一头雾水，才算合格的名士。这不是炫技，而是表忠心；不是对权力，而是对自由的忠心。能谈玄，就说明你还没被现实吞噬；还会清谈，就说明你还有自我；还会扯淡，那更是人间清醒。而在这场清谈游戏里，有一位不得不提的策划大师何晏。他是曹魏时期的贵族子弟，天资聪明，仪表堂堂，博学多才。他让玄学变得流行，把老子、庄子从藏书阁请到酒桌上，从学术变成时尚。他的朋友圈几乎囊括了当时所有顶尖才子，是那个年代最火的思想 KOL。而且他还有一个特别有趣的身份，司马懿的眼中钉。因为他不合时宜的活得太张扬，太自由，最终被一纸命令砍了头，连骨灰都被收缴。他的死成了一个信号，即使你说的再绕，还是可能触碰权力的底线。清谈不是真的避世，而是一种试图在不违背内心的前提下活下去的技巧。但技巧终究有限，现实比技巧更快。清谈最妙的地方是它像梦，你以为他们在谈人生，其实他们在诉苦；你以为他们在谈玄理，其实
他们在逃命。他们用模糊掩盖愤怒，用辞藻掩饰控诉。他们不是不懂现实，而是懂得太透彻，才知道什么不能说。于是，他们把不能说的部分转译成可说的语言，再包装成值得听的风度。这是一种极高段位的生存智慧，用语言造一个壳，把脆弱的思想保护在里面。那时候讲究风度，其实是自我防卫系统的一个子系统。你没有风度，你就太直接，太直接就危险。而清谈之风一旦兴起，就像瘟疫一样扩散。贵族喜欢它，因为它不需要真正做事；文人喜欢它，因为它让人觉得有腔调。连有些官僚都开始学着说几句玄，装得像自己也懂点什么。但正因为这种扩散，清谈也逐渐变了味。原本是反抗现实的一种手段，最后却变成逃避现实的一种借口。你明明可以做点什么，但你选择清谈；你明明有办法改变点什么，但你选择清谈。清谈变成了装潢，成为名士必备的行头之一。风骨开始向形式主义滑落，但不能因此否定清谈本身。它在那个特殊年代是一种极度聪明的妥协，因为他们既不想当暴徒，也不想当奴才。他们想做个自由的、有风度的普通人，在世界的夹缝中保住一点尊严。而清谈就是他们为尊严所打造的最后一面屏风。你可以说它虚无，也可以说它风雅；你可以说它逃避，也可以说它坚持。但不管怎么说，它是一种表达的方式，一种不靠咆哮、不靠暴力、不靠官位，仅靠思想与语言就能存在的抵抗形式。在那个言论受限、行动危险、信仰崩塌的时代，清谈让一些人保住了精神的完整。从今天的视角看，清谈可能显得遥远而飘忽。但如果你曾在某个深夜无法说出真心话，只能在朋友面前用玩笑掩饰悲伤；如果你曾在办公室的角落装出满脸无所谓，其实内心波涛汹涌；如果你曾在不被允许表达的时候选择用更高明的方式保留自我，那你就理解了魏晋名士为什么要清谈。他们不是无所事事，而是在事事不可为时还能守住语言这最后一块净土。他们的清谈不是浮夸的表演，而是被逼到角落之后一种高贵的坚持。魏晋人喝酒不是图热闹，也不是为助兴，而是一种信仰，一种用来对抗现实的方式。要理解这个时代的饮酒文化，先得搞清楚他们喝的不是酒，是命运的麻木剂，是对世界的一种回应方式。你可能见过刘伶一边喝一边说：“我以天地为洞宇，巫士为坤一”，听起来像风言风语，其实句句都是清醒的可怕。他们不是真的不在乎，而是太在乎了，却发现自己什么也改变不了，只好选择醉着面对世界。醉不是逃避，而是保护。在魏晋，这种喝酒哲学已经不是少数人的癖好，而是上升为一种主流文化。世人饮酒不是为了尽兴，而是要表现一种态度。你不喝就显得不通达，你喝少了就显得不够脱俗，你喝醉了还要喝得有风度。这是一个讲究醉态的年代，喝醉不等于失态，真正的高手是能在半醉半醒之间说出最玄妙的话，做出最洒脱的事。清醒时说不出口的愤怒，借酒说；现实中办不到的逃避，借酒逃。你要说他们是酒鬼，那是误解，他们是以酒为戒的哲人。比如阮籍，他几乎把一生都活在醉意之中，别人劝他清醒一点，他却说：“我醉故我在。”他靠酒避开一切官职，别人派人来请他入仕，他就装醉，3天不出门。别人讽刺他不爱国不忠君，他就喝到翻白眼，
然后说我醉得不能说话。这种醉不是撒泼，而是战术，是他维持独立人格的一种方式。你不给我说真话的空间，我就醉着不说；你让我选边站，我就晃着身子不站。他的醉是对权力的一种绝妙讽刺，是一种看透现实后的无声反抗。酒在魏晋成为了哲学载体。庄子讲无为，酒让你真切体验什么叫无为而治。老子说虚极静笃，一醉之后万念俱灰，方得静笃之感。酒不是让你逃，而是让你更靠近自我，让你在混沌之中暂时获得片刻通透。那时的人喝酒讲究情境，月下、竹林、溪边、山谷，每一口酒都得有风、有声、有味。他们不追求量，而追求静，不讲醉得狠，而讲醉得妙。这是士人阶层的一种浪漫，是他们把沉重活成轻盈的手段。当然，这种以酒为道的生活也有极限。比如刘伶，他是真喝，一天不离酒，妻子怕他喝死，把酒藏了。他写下一篇《酒德颂》，痛骂一切节制之道。他说：天地与我并生，万物与我为一，酒是自然之气，我怎能断？他还常带着酒和锹，说若死即埋我。你说他疯，他自己都知道，但他宁愿疯着活，也不想清醒的屈服。他的疯狂是对这个秩序彻底的否定。他不是不懂权力游戏，而是太懂，所以彻底放弃。从某种程度上说，魏晋的酒文化其实是一场温柔的革命。他们不去揭竿而起，而是揭杯而饮；他们不去颠覆，而是用酒慢慢把现实软化。他们知道这个世界改不了，但可以不被这个世界改掉自己。于是他们把醉变成了一种美学，一种风格，一种哲学。他们醉得有骨头，醉得有内容，醉得有气场。这种醉不是逃兵的逃，是斗士的战。你说他们浪漫，是的，但他们的浪漫背后是极度深刻的清醒。而这种清醒的醉，正是魏晋风度中最令人着迷的一部分。他们一边喝酒，一边谈庄子，一边醉眼朦胧，一边看穿权力的本质。他们的酒桌就是他们的舞台，他们的醉意就是他们的盾牌。他们用醉意包裹内心的伤，用风度掩饰现实的痛。他们不是不知道清醒有多贵，而是知道在那个时代，醉才是活下去的方式。酒精替他们说出许多真话，也帮他们忍住许多委屈。有趣的是，酒也成了人与人之间的重要信号。不共饮一杯，不算交心。你若只劝别人喝，自己不喝，那就是虚伪。你若一杯干了不说话，那就是深沉。真正的明士之交是隐而有言，言中有玄，玄中有情，情里有义。他们用酒连接彼此，用醉意换取信任。这不是浅薄的酒肉朋友，而是带着认同与理解的精神同盟。在那个没有信任的年代，酒让人找到了临时的同温层，也让破碎的人心短暂靠拢。当然，喝多了终究也有代价。有些人醉得太狠，真的成了废人；有些人借酒说话，结果说错了话，招来杀身之祸。但魏晋人知道这些风险，他们不是不知道后果，而是仍愿意冒险。他们要的不是活得久，而是活得值得。他们想做的是一场命运前的即兴表演，哪怕台下没人鼓掌，也要唱完这一出人生如梦，我独行者为谁。这是他们心中的潜台词。酒是他们与世界最后的对话方式，用一口一口的醉拼出一点点的我。所以别再说魏晋人是醉鬼或颓废，他们是这个世界最懂清醒代价的一群人。他们只是决定
不再用清醒去换取痛苦，他们宁愿醉着哭，也不愿清醒地笑。他们选择了醉，不是因为软弱，而是因为他们知道，那是最后还能做自己的方式。在魏晋，酒不是逃避现实，而是面对现实之后最温柔的反抗。如果你在魏晋竹林外走上一圈，可能会看到一个神情慵懒、眼神迷离的男人，正靠在一棵树下装醉。他就是阮籍《竹林七贤》中的领衔主角，一个以疯癫之名藏锋芒之实的天才演员。他看似潦倒，看似沉迷酒色，但实际上清醒得叫人害怕。这个人一边玩世不恭，一边精明如镜。他用醉眼看透权谋，用疯言保全自己，用浮世的表演把自己活成一尊看破红尘的雕像。阮籍出生名门，父亲阮宇是建安七子之一，才华横溢。他天生聪慧，文章出众，少年成名。如果放在一个正常时代，他会是一代栋梁。但问题是，他生在了魏晋，一个不讲理、不讲才，只讲权和命的时代。他一开始也想从事，但很快发现朝廷的路走不得。司马家上台后清洗异己，凡是有点风骨、有点思想、有点影响力的读书人都被盯得死死的。阮籍知道这不是一个讲真话的年代，说得好不如站得好。于是他退一步，不和这个时代正面对抗，而是开始一场精致的行为艺术。他最著名的招数就是装醉。别人请他吃饭，他带着一壶酒自己喝个不停，桌上正说要举荐他当官，他就突然翻白眼装疯，说一些没人听得懂的疯话，甚至大哭大笑，搅黄了整个场面。他不是不明白礼数，而是故意用失礼来表达拒绝。他把拒绝权力的方式变成了一场公共表演。你让我当官，我就装疯；你给我台阶，我就当场摔倒。他用装保命，用疯表态，用醉意中的任性，向全世界喊出一句话：别来烦我。他最精彩的演出之一是青白眼事件。那时他常带人出游，遇到喜欢的人，他就青眼，瞪大眼睛盯着看；遇到不喜欢的人，就白眼，翻个死鱼眼。这本来只是情绪表达，但他玩出了政治意义。有一天，他朋友的父亲去世了，请阮籍到家中送葬。阮籍一路白眼，翻得和死人一样，搞得全场气氛压抑到极点。结果到了墓地，他突然痛哭失声，几乎哭到昏厥。众人这才恍然，他不是冷血，而是极度压抑。他不能在人前流露情感，因为那是政治软肋。他只能用翻白眼来隔离自己，用极端行为掩饰极端情感。他的疯是他对这个世界最用力的回应。更重要的是，他的装疯从不影响他写作。他的咏怀诗100多首，每一首都锋芒毕露，哀而不伤，狂而有骨。他写人生若寄，忽若飘风，写天地一何忧，人生似朝露，写处世若大梦，胡为劳其生。每一句都透着一种我早看透，但我还要活的痛楚。他不喊口号，他不搞政治，但他的诗是当时最冷静的时事评论。他不用正面骂人，而是写出一种宿命感，让人一读就懂，这人心里有火。他还特别会送别，不是普通的说再见，而是专挑人生最痛的节点来告别。别人死了，他写；朋友离开了，他写；国家变了，他也写。他借告别说情绪，借离愁写现实。他写的不是某一个人离开，而是一个时代的告别。他站在那乱世边缘，用一首首诗把自己送走，也把旧时代的希望送走。
他越写越沉重，越写越清醒。你很难相信，这样一个行为疯子，居然是那么冷静的诗人。他太懂人性，太懂权力，所以只能用疯的方式来表达清醒的结论。有人说阮籍太软，不像个硬骨头，但你要知道，在那个人人自危的时代，能保持不与权力沾边，就是一种极大的硬气。别人低头，他翻白眼；别人逢迎，他装疯。他用最不显眼的方式，活出了最倔强的样子。他的软，其实是一种坚不可摧的不配合。别人觉得他疯，其实他只是拒绝陪这个时代演戏。他不是懦弱，而是太知道硬来只会死得快，软下去反而能坚持得久一点。阮籍一生没被杀，也没被重用，他活在夹缝中，自主选择罪与刑。他不是竹林七贤中最张扬的，但绝对是最深沉的。他既不逃，也不攻，既不抗争，也不屈服。他是那种站在历史黑幕边，静静点一盏烛火的存在。他用疯癫点燃一丝自由的光，把那微弱的亮度洒在乱世人的脸上。他不想救天下，只想救自己那一点点不想死去的灵魂。你今天看他会觉得荒诞，但你把自己带入他那个年代，就会知道他是活给清醒人看的。他不是一个人在喝酒，而是在替一群不敢说话的人把心里那句这世界太脏了喝出来。他的罪不是放弃，是抗议；他的疯不是混乱，是智慧；他的诗不是悲观，是记录；他的白眼不是看清谁，而是告诉权力，我不玩了。这样的人才是真的自由人。他没有真正赢过，但他从未被彻底吞噬。他输了现实，赢了灵魂。他醉过，但从未真正迷失。说到魏晋名士中的理想主义者，那必须是嵇康。他是竹林七贤里最孤傲的一位，也是最后倒下的一位。他不装疯，也不怨罪，他选了一条最难走的路，用琴音写思想，用生命赌信念。他活得太直了，直到现实把他推向断头台。他不拐弯，不妥协，不入庙堂，不巴结权贵。他像一把琴弦，紧绷到极致，一旦断裂，响彻历史。嵇康出身士族，才貌双全，年轻时就名满经络。他不仅文采风流，剑术过人，还能炼丹制药，是那种别人家长会一提就得叹气的别人家孩子。但这个少年神童并不打算走寻常路，他看穿了官场的黑，觉得那里配不上他的理想，他更愿意隐居山林，与好友谈情论道。他最喜欢的就是抚一曲《广陵散》，在琴声中寻找另一个比现实干净的世界。在别人都躲、都装、都笑里藏刀的时候，嵇康选择了明着刚。他写文章骂朝廷，批司马氏，讽世道，还敢公开写与山巨源绝交书。明明知道对方是高官，他还是冷冷写道：我不想与你同流合污。别人把命看得重，他把气节看得更重。他觉得人生如白驹过隙，只有活得真，才算活得值。为了自由，他宁愿断交；为了清白，他宁愿远离一切有可能沾染污秽的场所。他像一块冷玉，在沸水中也不愿化。他最大的悲剧是嫁错了亲戚，他的妻子是曹操的孙女，而曹魏的天下正是被司马氏夺去的。这就意味着他天然是司马家权力的敌人。他再怎么避世，司马昭也不会放过他。而偏偏他又不避、不藏、不装。他继续写他那让人头皮发麻的文章，继续在公开场合表达对现实的不满，甚至在朋友都劝他低调点的时候，他还抚琴不语，一副来就来吧的样子。
最终，嵇康因为替朋友求情，被司马昭逮捕，判处死刑那天，他还在监狱里静静弹了一曲《广陵散》。据说那一曲弹完，他对旁人说：“这曲子从今以后，恐怕世上再也无人能奏。那不是自夸，那是诀别。”他不是死在法律下，而是死在一个无法容纳自由灵魂的时代里。一个不肯低头的人，哪怕不举旗反抗，也足够让权力焦虑。嵇康明知道自己会死，但他依然选择不改初衷。他说：“大丈夫不可徒生，亦不可苟死。”意思是活得没意义，不如有骨气的死。他的死讯传出，万人空巷，洛阳街头无数青年哭泣，自发送行。他没有军队，没有权位，只有情和信念。但就是这点信念，让那个荒唐的时代多了一丝肃穆。他死得干净，也死得震撼。他的朋友阮籍听闻他死讯，一语不发，几日不出门，成天把自己灌得醉醺醺的。那是一种无法用言语表达的哀伤，是一种知道这个世界又少了一个真正活着的人的无力感。嵇康不是不怕死，他是怕不自由。他曾写：“何以解忧，唯有独立。”他觉得人一旦失去独立思考的权利，活着就跟傀儡无异。他不忍看到自己被权力奴役，也不愿孩子生活在那种靠妥协换温饱的世界里。他写养生论，不仅谈身体，更谈精神。他说：“活着不能只是吃饭睡觉，还得有点骨气，有点灵魂。”他不提倡激进，但他更鄙视犬儒。他认为人生苦短，必须活得像自己，而不是像社会想让你成为的那个样子。他的死在历史上被看作是魏晋风骨的最后一道剪影。从那之后，名士们开始收敛锋芒，清谈变得更加无害，醉酒变得更像逃避。他那种明知不可为而为之的性格成为了绝唱。后人怀念他，不是因为他才高八斗，而是因为他活出了难得的清醒。他的死提醒世人，一个时代可以失去一切，但不能失去对理想的坚持，哪怕这种坚持最后要付出代价，也值得。今天回看嵇康，他像一面镜子，照出那个时代的荒诞，也照出人性中最坚硬的一块。他不是英雄，因为他没拯救谁；他不是烈士，因为他没打过仗。他只是一个坚持做自己的人，仅此而已。但在一个人人都装的年代里，仅此已是传奇。他不是竹林里最疯的，也不是最醉的，但他一定是最清醒的。他不靠疯癫取胜，不靠风雅生存，他靠的是不妥协，是不合群的勇气。历史记住了他，不是因为他改变了什么，而是因为他没有被改变。他用一把琴，用几篇文，用一段短暂却炽热的人生，告诉后世，哪怕全世界都疯了，我也要清醒地站着死。他的《广陵散》也许真的失传了，但他活着时奏出的那段旋律，早已化进历史的回音里，千年不散。嵇康走得决绝，留下一地风骨，而另一位竹林七贤中的山涛则选择了另一条路，一条看似妥协，实则清醒的仕途之道。在那个风声鹤唳的年代，他没有放浪形骸，也没有高歌猛进，而是踩在现实与理想之间的缝隙，步步为营。他活得低调圆润，却从未丢掉内心的秩序感。他不疯不醉不逃，却照样把自己活成了一个不可忽视的存在。山涛和嵇康是生死之交，两人从年轻时就是知己。他们谈文章论人生，同游山林，在别人眼中是一对典型的世外双侠。
可当嵇康选择退隐时，山涛却决定走向朝廷。有人说他背叛了初心，可更了解他的人知道，他不是想做官，而是想尽量把这个世界拉回正轨。他不像嵇康那样激烈，他的方式是用体制内的身份替朋友们挡风遮雨。他看懂了现实，但没选择对抗，而是用折中与缓冲来保护那一丁点理想主义。他的仕途不算顺利，也不算坎坷，他不讨好权贵，也不挑战权威，只是安静地做好自己的事。他任吏部尚书时，提拔过不少真正有才的人，不看门第，只看能力。这是在那个讲出身的年代里非常罕见的事。他想把这个病入膏肓的官场拉出一点清气，哪怕只有一点也值得。他曾多次上书建议朝廷减轻赋税，优待寒士。他不激进，却实在。他不空谈理想，而是把理想塞进现实的细缝中，像种子一样慢慢埋下去。最著名的一幕是他举荐好友嵇康出仕。当时司马昭已经对嵇康心生不满，山涛知道这是一场危险的试探，他明明可以避开，却偏偏选择写信推荐。那封信后来被称为与嵇康绝交书，其实并不是真的绝交，而是一种无奈的政治隔离。他知道嵇康不可能接受仕途，也知道这封信会被高层看到。他用表面上的决裂换来朋友一线生机。他在信中说：“你素不遇事，而我为吏部，不可不举。这是告知天下，我尽了职责，你也守了节操，我们彼此心照不宣。”他一边举荐，一边为嵇康留路，是极其聪明的保护方式。只可惜那一招还是没能挡住权力的狠意。嵇康被杀后，山涛极度悲痛，却依旧没有离职。他知道自己若辞官，朋友们在体制中就再无倚靠。他把悲伤压在心底，继续干活，继续提人，继续在那个已经不讲理的官场里维持一点点秩序。他没有放弃，也没有消极。他的忍是有意义的，他的圆滑是有尺度的。他就像一个沉稳的舵手，虽然知道风浪无法平息，但只要自己还握着舵，就不会让船彻底沉没。有趣的是，他虽然为人低调，但在竹林七贤中人缘极好。阮籍喝醉了找他吐槽，刘伶犯酒疯了他去收拾，甚至连后来的王戎都对他敬重3分。他不像其他名士那样张扬，他的风度在细节里，在稳重中。他从不轻谈，却总能说出让人心安的话。他不爱酒，但总为醉友留门。他像个默默站在后场的人，看着一个个好友上台落幕，而自己始终保持清醒，为这场戏维持最低限度的平衡。很多人评价他时会说他太中庸，但其实这恰恰是他最大的坚持。他不想做烈士，也不想做隐士，他想做一个不让人失望的人。他不想用自己的死成全历史的浪漫，而是用活着为更多人争取空间。他比任何人都清楚，这个时代需要硬骨头，也需要不倒的墙。他不去挑起风浪，但总在风浪中补漏洞。他是那种不靠吼叫，不靠表演，只靠做事来表达态度的人。他没写太多诗，也没留下高调语录，但他的每一个举动都在告诉人们，在乱世中还有人愿意用务实守住底线。他活得不刺眼，却极稳。他像夜里的灯塔，不张扬，却永远在那里。没有人能轻易对他失望，也没有人能轻易忽视他的意义。他不是魏晋风骨中最耀眼的一笔，但绝对是最稳定的轮廓线。他用不退的姿态完成了不逃的抗争。他没有被权力吞噬，也没有让自己浮夸。他站在理想与现实之间，用一生回答了一个问题：
在不可理喻的年代，清醒且坚持是最难的事，而他做到了。说起刘伶，很多人只记得他嗜酒如命，一口一壶，走哪儿喝哪儿，甚至连棺材都备好了，随时准备喝死。但你若只看见酒气，忽略了他那句酒以忘忧，就错过了他最真实的一面。他不是个烂醉如泥的酒徒，而是一个用醉态对抗清醒世界的哲学家。他那副散乱的样子背后，藏着极度敏锐的观察和对现实的绝望。他不喝酒是活不下去，他喝了酒才终于能说出一点真话。刘伶个子不高，形貌平常，放在人堆里毫不起眼，但只要他开口，四座皆惊。他讲话不按常理出牌，不讲规矩，不讲场合，像是永远站在主流秩序的对面。他最著名的作品《酒德颂》简直就是一部魏晋时期的人类清醒手册。他写：天地为我之炉灶，酒为我之灵药。你可以当这是一个醉汉的胡言乱语，但细看每一句，都是对那个礼教僵化社会的反抗宣言。他不信忠君爱国，不信三纲五常，只信活着不委屈。他那套饮酒人生哲学不是空想出来的，而是被现实一脚一脚踩出来的。他本是士族中人，读书成才，按理说可以走一条稳当仕途。但当他发现朝廷并不需要他这种说真话的知识分子，反而更青睐那些会讨好、会逢迎的巧臣，他顿时失望透顶。别人为了进朝堂削尖脑袋，他却连门都不想踏进去。他说：吾以酒为师，以醉为镜。这不是放弃，是他找到了另外一种抵达真理的路径。他并不是没有试过清醒的生活，他也曾尝试教书，也曾接受朋友劝说戒酒，回归正道。但每一次清醒都让他更痛苦。他清楚地知道自己不适合那个讲究关系和表演的社会。他那副直肠子，见不得人装，听不得假话，说出去的每句话都像刀，迟早会惹祸。所以他干脆用酒隔开自己和现实。他喝醉不是为了麻痹，而是为了自保。他越醉就越难被权力驯服。他说：吾不畏天，不畏人，畏吾酒也。这不是调侃，是认真的防线。他活得看似潦倒，实则自由。他不讲穿着，不讲体面，常常赤身露体，跑到街上大喊：天地为屋，四时为一。别人说他疯，他就笑，说：你们才是疯子，把虚假的世界当成真，把假的幸福当成命。他像一个用身体示范脱轨的行为艺术家，用我不配合活出一种另类尊严。他越不配合，越凸显那个世界的虚伪。他不是不懂权谋，而是太懂了，才懒得演。他对家庭也有一套极端做法。妻子劝他戒酒，他反问：我醉在天地之间，你要我去哪儿？这不是逃避责任，而是他知道在那样的社会结构里，所谓的家庭责任往往变成束缚。他不想做个被规训的丈夫，不想成为一个符合期待的世人，他只想保住自己内心那一点点真实。他不想被人设吞掉，所以宁愿被看成疯子。他对孩子的教育也完全不同常人。他不是教儿子怎样做人，而是告诉他别随便相信这个世界。很多人以为他只是喝酒，其实他有很高的文学造诣。他的文章不多，但字字有风。他写的东西从不冗长，每一段都像是醉酒后的梦呓，却句句扎人。他不写长篇大论，他写短而痛的感受。你读他的文字，仿佛能听见杯盏之间的低语，能感受到一个人孤独地坐在深夜灯下，一边喝一边笑，一边笑一边哭。
他的作品没有繁复辞藻，只有直指人心的诚实。他与其他几位竹林七贤相比，是最不具攻击性的一位，但也是最不可驯服的一个。他不抨击谁，也不对抗什么体制，但他用我不参与的态度，让权力无法接近。他是那种你既无法利用，也无法改造的人。他像一块滑不进任何模型的石头，任你包围，也无从下手。他的无用是他最大的力量。他不求功名，不求地位，连死也早早安排好。人死，酒还在，棺材自己带。这种人是现实最头疼的存在。刘伶的酒德不是荒唐的颓废，而是绝望中的保命逻辑。他并不推崇酗酒，而是借酒来表达不合作的立场。他不骂人，不揭短，他只是在每一次举杯之间，慢慢让人看见，一个人在世界彻底崩坏时还能怎么活。他的每一次醉倒，都是一次温柔的抗议。他的每一篇文章，都是一封写给理想的情书。他的存在，是对那个时代只有乖顺才安全这一命题的反驳。他最后没有死于权力之手，也没有成为历史的主角，但他成为了那个时代最特殊的注脚。别人说魏晋风骨，多数想到嵇康的硬，阮籍的风，而刘伶的醉是那层沉静无声却异常坚定的反响。他不需要高声呐喊，只需要一杯又一杯的酒，慢慢把真相沉淀在酒字里。他用醉的姿态活出一种极其清醒的人格。他用不合作的方式把自己活成一个永不被征服的符号。竹林，七贤的竹林到底是什么？一个隐喻，一个真实地理空间，还是一块历史的舞台？这个问题的答案远比想象中复杂。表面上，那是嵇康家后院的一片竹林，几位朋友在此聚会，轻谈、饮酒、写诗、弹琴，貌似是一群世外高人躲避尘世喧嚣的避难所。但你若细看他们的所言所行，就会发现，所谓避世，其实更像是一场自导自演的生活剧，一种不参与却又从不彻底退出的挣扎姿态。竹林不是桃花源，而是一座不愿认输的舞台。先说地理，竹林这个地方确实存在，位于今日河南焦作附近的山阳。嵇康曾在这里居住，其他6人也常来聚会。但这片竹林并不遥远，也不难找，它离当时的政治中心并不远。他们并没有远走高飞，而是在权力边缘打转。这种进而不入的姿态，说明他们并不是彻底逃避，而是在一种特殊距离下进行观察、批判与表演。他们把这块地变成一个既能暂避风头，又能发表态度的空间。你可以说他们是在自保，但这份自保本身也是一种策略。他们的生活方式看起来是隐逸，其实是显露。他们穿着宽袍，坐在竹下，弹琴弹弦，不时大笑或者沉默。他们知道有人看着他们，甚至更希望有人能看着他们。他们的疯，他们的醉，他们的轻谈，都是对这个世界说话的一种方式。他们不写奏折，不上朝，却用另一种方式在发声。他们不是逃避历史，而是用生活方式回应历史。竹林是他们的麦克风，是他们躲不开时代时选择的一种低调却响亮的表达工具。他们不是在山林深处埋头种地的人，而是依旧参与社会对话的局外人。他们写诗、结社、游历，仍在舆论场中保持影响力。嵇康的《羽山居园绝交书》，刘伶的《九德颂》，阮籍的咏怀诗，全都不是自说自话，而是写给整个时代看的宣言。他们清醒地知道，真正的隐逸从来不是彻底退出，而是选一个角落，
把话说给看得懂的人听。这种边缘发声，比站在庙堂中央更动人，也更危险。他们把竹林变成剧场，观众是谁？是那个遍布耳目的时代，是权力，是文人，是百姓，是后人。这也是为什么竹林七贤从未真正销声匿迹，他们频繁出现在各种人的视线里，被赞、被骂、被揣测。朝廷不信，他们真的不想参政；百姓不信，他们真的看破红尘；连同僚都半信半疑，他们越想躲，就越被盯紧，因为他们不是普通人，而是文化象征。他们那套潇洒放达的活法，在礼教逐渐崩塌的社会里，变成了一种另类政治姿态。别人是用政见表达立场，他们是用生活表达不合作。他们用我不按你出牌的方式，抵抗你必须服从的秩序。最典型的是嵇康，他一边在竹林弹琴，一边写文章抨击司马家。你说他不问政治，他的《太师箴》《生无哀乐论》哪一篇不是针对时弊？他不是逃，而是换了方式战斗。阮籍更是七部诗人曹植的延续者，他嘴上讲清谈，实际上天天用诗句刺破现实虚伪。他们没有选择闭嘴保命，而是选择我不讲明白，但我让你懂。他们不当兵，不上朝，不结党，但每一杯酒，每一次聚会，每一首诗，都是对现实轻轻一推。他们不是退出，而是转身再上场，用别的角色演另一种戏。这也是为什么竹林后来被无限放大，变成魏晋风骨的象征。它不仅是一块地，更是一种姿态。那是一种在不自由世界里仍要活出选择权的尝试。那不是消极的离群，而是积极的自主。他们拒绝接受权力给予的角色分配，自己写剧本、选舞台、搭布景。他们不用大刀阔斧，但用风度、诗意与疯癫，演绎出一段段令人久久难忘的抵抗预言。当然，也有人批评他们半退不退，做作矫情，觉得他们既然不满现实，何不干脆揭竿而起？但这恰恰是他们的高明之处。他们知道，站起来反抗在那个时代只会换来灭顶之灾，而坐下静默却能活得更久，说得更多。他们既不做逃兵，也不做烈士，他们做的是留声机，不断在混乱中发出某种声音，让后人听见，让权力听见，让还活着的人知道还有别的活法。竹林七贤的竹林本质上是一种象征性的公共空间，他们在那里制造风格，制造话题，制造态度。他们不是藏起来，而是故意让人看见他们的不同。他们用活的不一样挑战你必须一样。他们不靠暴力，不靠口号，他们靠衣着，靠言语，靠行为艺术，去对抗那个要求整齐划一的体制。他们不是英雄，也不想做英雄，他们只想活成不让自己后悔的人。而正因为他们没有喊口号，没有革命口号，没有造反旗帜，他们才留下了更多空间给后人理解。他们的反抗不像烈火，更像微光，在历史黑夜中微微闪烁。那一片竹林不是退隐山林的象征，而是在不自由中争取表达的象征。他们用行为写作，用日常生活做文章，把怎样活着变成了最大的问题。他们不是用死亡证明自己，而是用每天都不一样的活法证明我还有的选。魏晋人那种潇洒不是天然生成的，而是极度克制后的一种反弹。在我们今天眼里，魏晋风骨意味着狂放、个性、超然世外，是一群想说什么就说，想干什么就干的潇洒哥。可你若真去读他们的诗文，看他们的形式，再细品他们生活的年代背景，就会发现那种看似随意的放浪，
其实背后都藏着克制、隐忍和深思。他们的疯不是胡闹，他们的怪不是任性，而是一种经过计算的不合作。他们不是不怕，而是怕得太清楚，所以才选择一条最不像怕的路。你看阮籍，他喝到发疯，动不动就哭，动不动就笑。但你若真以为他精神失常，那就错了。他一边装疯，一边暗中观察朝局，谁该躲，谁该进，他清清楚楚。他翻白眼不是抽筋，而是在传递信号。那些青白眼的反差，其实是一套私人的情绪代码，是他不敢说出的真实，用眼神偷偷传递。他疯得有分寸，醉得有节制，从未越雷池一步。他既要表达自己，又要不被权力一口吞掉。这种拿捏哪是简单的放纵？再看嵇康，他看似刚烈，写与山巨源绝交书，斩钉截铁，谈广陵散，高洁无比。但你以为他真的不怕死？他当然怕，他有妻儿，有朋友，有未尽之志。但他在权力面前没有退路，只能选择清高到死。他说：“一死了之，最干净。”这句话背后不是轻视生命，而是知道现实已无法妥协，他只能把最后的选择留给自己。他的潇洒是绝望之后的高傲。他不像今天一些人把做自己挂在嘴边，然后是认怂保平安。他是真的用性命做代价，证明我不合群也不后悔。刘伶更绝，他天天喝酒，嘴里说以酒养性，但他写《酒德颂》的时候字字锋利。他明白地知道这个世界不允许说真话，于是他让酒成为合法的遮羞布。他借醉眼真，说我醉了，其实是在说我说的你别当真，但你自己想想看是不是真。他的潇洒是带着锋芒的。他不参加清谈，不加入争斗，他只在角落独酌，把不合作写进呼吸。他每一次醉倒，其实都是对现实深深的嘲讽。你以为他是逃避，其实他是在进行非暴力抵抗。这种带克制的潇洒在魏晋特别多见，哪怕是看起来最无所顾忌的行为，比如裸奔，比如在公堂唱歌，甚至在皇宫门前放声大笑，背后都不是纯粹任性，而是一种经过权衡的姿态表达。在一个任何言语都可能被拿去定罪的年代，身体语言、行为语言反而成了更安全的表达渠道。你不说你反对制度，你只说我不穿衣服，然后大家就懂了。这就是魏晋的高级之处，话不出口，但心里谁都明白。他们的潇洒其实是翻译后的愤怒，是艺术化的抗议。而这种克制之下的风格还体现在他们的文字里。魏晋文人写诗，从不直白讲政治，但字里行间全是对人生的叹息。阮籍的咏怀诗写日月照之，何不及此？忧来思君，不敢西兮。一句思君其实是思己，是对真正知音的渴望。嵇康写目送归鸿，手挥五弦，表面弹琴送友，实则是自己向世界告别。他们从不高喊，却句句扎心。他们的话都像穿着锋衣的刀，不喊不怒，但一字封喉。这种风格的形成并非偶然，而是一种集体的选择。因为那个时代太危险，真正的反叛者活不了，你要么成为工具人，要么成为牺牲品。而他们选择第三条路，若即若离。他们不肯彻底逃避，因为那样会被遗忘，也不愿完全顺从，因为那样会被吞没。他们在灰色地带中打磨风格，在半明不暗之间制造影响。他们用行为制造意义，用文字制造共鸣。
他们不举一旗，但他们的潇洒就是旗帜。而这种控制下的放纵，不仅是个人选择，更是一种群体智慧。他们彼此之间是互为参照的。他们看见对方装疯，就知道这招管用；看见对方写诗哀悼，就知道这样更安全。他们不是孤军作战，而是一种低调联盟。他们互相借势，互相擦边，互相提醒。他们的潇洒是互为灯塔照亮出来的。一个人装疯是怪人，一群人装疯就是一种风格。他们用这种方式让人们重新定义风度。风度不是穿得整齐，话说得文雅，而是你能不能在乱世中活出一点点属于自己的样子。而正因为他们极度清醒，他们知道什么话不能说，知道什么行为不能做，知道哪一寸土地可以撒野，哪一寸必须安静。他们的潇洒不是天赋，而是苦练。他们每天在说和不说之间，在做和不做之间，在活着和像活着之间，做着最细腻的判断。这种潇洒是压抑到极致之后的反弹，是不想跪下又无法站起时的一种半躺姿势。他们用一杯酒，一首琴，一段轻弹，一次大笑，一场裸奔，把那个人人都在装，都在忍，都在怕的年代，活出了那么一点点人的味道。他们不是伟人，但他们比伟人更人。他们的潇洒不是炫耀，而是挣扎。他们的克制不是软弱，而是智慧。他们在绝望中种出一点轻盈，在黑暗中酿出一点亮光。他们让人看到，在最坏的年代里，依然可以活出一点好的样子。他们不是疯子，也不是圣人，他们是被逼太紧之后，仍不想被格式化的灵魂自留地。在魏晋那个讲究风骨的年代里，朋友圈不是随便凑热闹的地方，它既是生存工具，也是审美宣言。你是什么样的人，决定了你交什么样的朋友，而你身边站着谁，别人一眼就知道你打算怎么活。对魏晋名士来说，社交不是喝茶聊天那么简单，而是一场场精心编排的人际舞蹈。竹林七贤不是凑巧聚在一起的7个怪咖，而是在理念、气质、性格乃至逃避策略上彼此对位的人。他们的朋友圈有极高的门槛，也有极高的默契。第一层规则是志趣投合。在那个时代，如果你还在讲仁义道德，读《尚书》《礼记》，你基本进不了名士圈。他们讲老庄，谈玄理，玩清谈，追求的是自然、无为、真我。你一旦在言谈中暴露出一点功利气息，比如想做官、想爬高、想出名，马上就会被贴上俗人标签，被整个圈子边缘化。他们对彼此最大的期待是，别装，别表现出和这个时代合作的太顺利的样子。哪怕你再有才，只要不装疯、不抒怀、不写诗、不饮酒，你就进不了这个清谈场。第二层规则是审美一致。他们不是随便喝酒，而是在特定场合、特定氛围中喝出一种仪式感。他们不穿官服，也不随意邋遢，而是有自己的一套非礼而有风的着装标准。他们穿宽袍，散发披肩，步履缓慢，说话轻声，像是永远不急于表达，也不急于生活。他们互相观赏，也互相试探。你能不能引经据典，不落俗套？你笑的时候有没有风度？你醉了之后是不是仍有分寸？这些细节都是考察友情的标准。在魏晋，风格就是人品，穿搭和谈吐决定了你能不能进圈。第三层规则是情绪默契。名士之间的互动从不讲你好吗，最近如何，而是开口就谈天命生死物我。这不是高冷，而是他们不愿意在表面打转。
他们不想谈天气，只想谈灵魂。他们需要朋友懂自己的脆弱，理解那种看破但还活着的无奈。他们要的是那种可以对视3秒就明白彼此意思的人。如果你还要解释你为何愤世嫉俗，为何喝酒到天亮，那就说明你还不在同道之列。但这样的朋友圈也有自己的局限，他们极度排外，对不像自己的人充满警惕，他们看不起俗人，也看不起权贵。他们有时会陷入小圈子的封闭中，对外界的苦难少了关照。他们讲自由，讲自然，却也有着明显的门第意识。他们提拔朋友，照顾熟人，但对陌生才俊往往冷漠。这种圈子虽然风雅，却也难免自我陶醉。他们在朋友圈里制造意义，也在朋友圈里筑起围墙。最有意思的是，他们如何维持这种关系，不是靠长聚长聊，而是靠书信往来，诗文惆怅，彼此写诗寄信成了维系友谊的方式，也是一种身份确认。例如山涛写给嵇康的信中写，我举你为官，不是为了陷害你，而是为了对得起友情。这不是外交辞令，而是用文字做情感保留。他们写诗也不只是写景抒怀，而是在试探彼此的状态。你还在坚持吗？你还清醒吗？一首诗可能就是一次灵魂的握手。他们对朋友这件事极其慎重。所谓忘年之交并不少见，但不是靠一顿饭、一场醉就能成的。他们要长时间的观察，要在风格、性情、立场上慢慢贴合。他们甚至把友谊看得比亲情更重要，因为亲人未必懂你，但朋友懂你的装疯，懂你的轻谈，懂你酒后说的话是什么意思。对他们来说，真正的朋友是在你沉默时仍能听见你心跳的人。当然，他们之间也有矛盾，也有决裂。最典型的就是山涛和嵇康的绝交，那不是情感破裂，而是政治逼迫下的痛苦切割。他们在信中说得很冷静，但背后是彼此深知的无奈。山涛知道嵇康不会出事，却仍然举荐，是一种道义的完成。嵇康知道山涛此举非恶意，却仍然写信回应，是一种风骨的捍卫。他们不是不在乎彼此，而是太在乎了，才要用割裂来保留尊严。这种友情的复杂度是我们今天很难体会的。而在整个竹林七贤中，友情就是他们精神维系的一根绳子。他们互相做彼此的支架，在世界崩坏时不让对方倒下。阮籍喝醉，刘伶陪他；嵇康要死，山涛送行。他们不是说很多煽情的话，而是用实际的在场证明彼此的关系。他们不像今天的朋友圈靠点赞维持，而是靠一次次共处的时刻，一次次沉默中的理解，把友情养成了一种默契的坚固。竹林是他们的朋友圈坐标，但这个圈子远比一片林地广阔。他们的交往没有社交账号，但有一整套比社交更深的风格确认机制。他们不聊八卦，不谈家庭，他们只聊我是谁，我要不要继续活得像我自己。他们的每一次聚会都是一次自我身份复合，每一次分别都是一次信仰重生。在这个朋友圈里，没有虚伪的寒暄，只有你是不是还站在那个不妥协的立场。也正因为这样，竹林七贤的友情才如此令人动容。他们不是互相捧场，而是互相召见；他们不是彼此取暖，而是互为见证。他们共同在乱世中活出了我不认输的样子。每个人的活法都不同，但他们都在用自己的方式证明，活得清醒，值得被朋友记住。他们的朋友圈没有点赞，但有知己；没有群聊，但有灵魂互认。他们用友情连接成一张不愿被吞没的精神网络。
在那个什么都不稳定的时代，这种友情本身就是一种信仰。魏晋风度原本只是活着的一种姿态，后来却被后人神化成了一种文化标志。它从原本的活法变成了美学，再从美学变成了浪漫传说。千百年来，多少人津津乐道于竹林七贤的放达、洒脱、脱俗不羁，把他们当成超凡脱俗的仙人，看作人格自由的化身。但如果你回到他们真正的时代，靠近他们的生活轨迹，就会发现他们活得并不轻松。他们的风度也不是装出来就能有的，他们的潇洒是用清醒对称的，是在绝望中炼成的。我们今天说魏晋风度，想象的是阮籍抱琴独坐，嵇康临行抚弦，刘伶裸身饮酒，山涛淡然处世，似乎个个不食人间烟火。但他们的衣食住行、处事、谋生、交友取舍，哪一样不是血肉之躯的苦熬？他们不是游离现实的哲人，而是脚踏尘土的挣扎者。他们不是不怕死，而是选择了不怕死之后，活得还像个人。他们的风度是对困境的回应，不是对安逸的享受。后人看到的是光影、剪影，是剪去尘埃后的定格美图，却忘了那背后都是汗水、泪水，甚至血。尤其是宋以后，文人阶层开始有意借风骨立形象，他们崇尚魏晋，把那个时期的个体意识觉醒当成榜样。他们用竹林七贤的故事来为自己贴金，写诗学阮籍，作文学嵇康，甚至喝酒也要讲点魏晋风味。他们想借那种潇洒之名来抵抗现实的压抑，但多半只是表层模仿。他们看重风度，但忘了风骨。他们学习七贤的外在形态，却没真读懂七贤内心那股不愿向现实屈服的坚持。于是魏晋风度慢慢变味，从一种人格选择变成一种文化装饰。更有意思的是，到了明清时期，所谓魏晋风度彻底被消费化，市井文人拿它做素材，戏台演它，画本写它，评弹唱它。七贤变成了七种人设：疯子、酒鬼、书呆子、怪才、清官、隐士、哲人。每个人物都被简化成一种风格标签，失去了原本复杂真实的面貌。嵇康不再是那个在权力与尊严间挣扎的父亲，而只是高冷不羁的美男子。刘伶不再是那个借酒逃避体制之痛的思考者，而成了成天喝得爬不起来的段子手。魏晋风度被简化成了人设游戏，失去了原本的力量。其实这也难怪，每个时代都需要自己的偶像。当现实压得人喘不过气时，人们就会从过去寻求某种理想人格来寄托情感，而魏晋名士恰好是最适合被浪漫化的对象。他们既不残酷，也不肤浅，他们不靠暴力，也不甘庸常。他们的语言优美，行为怪诞，生命轨迹充满张力。他们是刚刚好可以被人托梦的存在。他们像一座已经消失的岛屿，被诗意的怀念，被反复歌颂，直到人们忘了那岛上其实布满荆棘。但正因为如此，我们才更需要重新理解风度背后的风骨。所谓风骨，不是潇洒，而是底线；不是张扬，而是沉稳；不是你能装得多自由，而是你能坚持得多清醒。风骨之所以难，是因为它从来不讨好人心，也不吸引目光。嵇康写：天地与我并生，而万物与我为一。他不是在感叹宇宙美，而是在说我要在这世界里保有自己的一份存在感。阮籍写：穷达以时易，身没名易藏。他不是想当隐士，而是在说名声不是我活着的目标，
活出自己才是。后人喜欢魏晋，是因为他们活出了真实，这种真实在历代读书人心中是最珍贵也最稀缺的东西。他们希望像阮籍那样不假辞色，像刘伶那样随心所欲，像嵇康那样至死不屈。但现实中能做到这些的又有几人？所以他们宁愿把这些人放到庙堂上去供奉，而不是走进他们的生活来学习。他们希望七贤永远留在竹林中，不老、不死、不变，成为我做不到但我向往的投影镜子。而当他们用风度一词去取代风骨，本质上是逃避现实的一种文化化妆。而今再提魏晋风度，我们该问的不是他们有多潇洒，而是他们为何如此活着。我们该去思考，那种看似任性的背后，是不是藏着对尊严的执念？那种看似放达的生活方式，是不是其实充满了对现实规则的反抗与再创造？我们不该只去模仿他们的喝酒、弹琴、轻谈，而该去理解他们背后所坚持的东西。他们不是因为有趣才值得纪念，而是因为难得。所以，如果你真的想走进魏晋，不妨去读一首咏怀诗，去看一封绝交书，去想象一个男人在死前弹完琴后平静地走向刑场。这些细节里藏着那个时代最动人的地方。他们不是高高在上的道德标兵，而是一群困在命运夹缝里还努力守住自己的普通人。他们不是想要不朽，而是想在短暂的人生中不丢失那个可以抬头的自己。他们的风度不是挂在墙上的名片，而是活出来的灵魂姿态。魏晋名士，尤其是竹林七贤，从来不是权力结构中的常客。他们离权力不远，却总保持着若即若离的姿态。但对于掌握大权的司马氏来说，这些人并不是无害的风雅分子，而是潜在的不安定因素。尤其是那些嘴上不说，笔下讥讽，表面看似轻谈，实则暗含锋芒的家伙，更是让人如芒在背。在司马家的眼中，他们不是一群无能为政的隐士，而是一群不受控的麻烦制造者。他们不能被任命，却可能影响人心；不能带兵，却能搅乱世风。他们不图谋，却不屈服；不造反，却不低头。这种人才是最让权力不安的人。司马氏的崛起是从夺权开始的。司马懿先忍后控再杀，接着是司马昭之心，路人皆知，再到司马炎篡位渐进，这条路每一步都踩在骨头上，铺在血迹中。他们的政权合法性一直饱受质疑，尤其在士族阶层中，口服心不服的人比比皆是。而竹林七贤刚好就是这一批读书人中的精神图腾。他们不带兵，不反叛，却总用一副我早看穿你的态度存在于这个时代里。司马家最怕的不是明着反抗的敌人，而是这些反话不说全的人。像嵇康写文章不指名道姓，却句句在说谁该被清算。他谈生无哀乐，谈自然无为，其实是在说权力装腔作势，人生本不该如此。司马昭不是看不懂，他太懂了，所以才怕。他知道这个人哪怕不喊口号，也足以撼动朝中那点摇晃的秩序。所以当嵇康替人求情时，他果断下令处死。这不是杀一个人，是杀一股风气，是在给那些嘴上不合作的人敲警钟。不说话没关系，别太清醒；写诗没关系，别写得太露骨。司马家要的是听话的人，不是有思想的人。阮籍的情况则更复杂，他装疯卖傻几十年，连司马昭也一度不知他是真傻还是假疯。他不写政论，却写咏怀诗100余首，
哪一首不是压抑到发疯？他说：“世路多奇，人生亦困。”他痛苦的笑，醉着的哭，把现实踩在脚下，又不露刀锋。司马昭忌他，却又不敢杀他，因为阮籍从不直言，从不入世，连反抗都做得像一场酒后的胡说。他的生存之道是让你不确定我，在模糊中获得空间。但权力不喜欢不确定，越是搞不懂的人，越让人坐立不安。所以阮籍虽然没死，但一生也没真正自由过。刘伶是个特例，他借酒消愁，行为怪诞，看起来毫无威胁，但司马家也不会真的放心，他随时可能说出一句令人不安的醉话。所以他成了朝廷眼中的边缘疯人，不提拔，不打压，只观察。他的妻子、家人是否受过牵连，我们无从考证。但在那个连朋友的朋友都要查一查的时代，没人是安全的。刘伶活得像在放逐自己，但其实是被这个时代软禁在无害者的标签下。山涛看起来和权力走得最近，但他小心翼翼，他为人处事如履薄冰，既不违背良知，也不正面碰撞体制。他在体制内提携真正有才的人，却从不触碰红线。他知道什么能做，什么不能说。他既是名士的守护者，也是现实的调和者。他不疯不醉，但不代表他不累。他之所以能活得比嵇康久，是因为他更懂得在夹缝中呼吸。但这并不代表他与司马家关系好，只不过他隐藏得更好。司马氏对于这批名士的处理态度是能控就用，不能控就废。他们一边打造贤良之治的形象，拉拢一部分清谈士人，一边又高压控制思想风向，暗中监控名士之间的往来。有些文人接受招安，换得一官半职，有些则选择退隐，以避免被利用。还有一些两边都不讨好，最终被吞噬。嵇康的死便是一个标本。他既不合作，也不低头，既不愿远走高飞，也不愿附庸风雅。他死得干脆，提醒了所有人，不选边站，就可能永远没得选。更深一层的讽刺在于，司马家虽然害怕这些名士，但也需要他们。他们的政权合法性不足，需要借用这些人的风骨来粉饰太平。于是出现一种极度荒诞的局面，表面上打压，背地里尊崇，嘴上说风骨无用，心里却想借风骨立威，这才是魏晋最大的悲哀。权力和风骨彼此厌恶，却又无法脱离。他们互为敌人，也互为装饰。名士用不合作回应体制，体制用塑像来驯服名士的后代，两者之间是一种永恒的拉扯。而那些没有明确立场、不显山不漏水的名士，才是权力最喜欢的。你可以说风花雪月，但别带批判；你可以写诗抒怀，但别提政治。他们希望名士存在，但只存在于话里、词里，不在现实里。他们怕的是有人还活着，更怕活着的人还在思考。所以他们把竹林七贤变成传说，把风骨变成故事，把反抗变成装饰。这是一次成功的文化转化，把威胁转化为审美，把思考转化为姿态，把独立变成可供消费的标签。在这样一个权力构建的舞台上，竹林七贤就是那群被许可存在的异类。他们既不能太热，也不能太冷，既不能太红，也不能太灰。他们的命运早已被系统写好，只是他们用自己的方式，在每一句被写好的剧本里改了语气，加了停顿，换了结尾。他们没能改变权力的本质，却让这个权力的世界里至少还留有一种活法的可能。他们不是权力的对手，但他们是那个时代唯一的叛逆失意。竹林七贤之后，魏晋风骨往哪里去了？是彻底消散，还是悄悄转身？
其实，那个举杯清谈、临风抚琴、放浪形骸的年代并没有戛然而止，它只是悄悄换了衣服，换了场地，换了一种存在方式。风骨没有死，只是离开竹林，进了庙堂。只是这一次，他不再那么张扬，而是学会了沉默、伪装、藏风。魏晋之后，风度仍在，但风骨越来越稀薄，风格越来越重，精神越来越隐。晋朝建立后，随着司马炎一统天下，政局逐渐稳定，世人对生存的焦虑感开始减弱，转而对地位、声望产生兴趣。清谈变成一种新职业，不再是灵魂的挣扎，而是通往权力的门票。你若谈得妙，逻辑绕得漂亮，就可能被征召入朝，为君主出谋划策。这种被制度化的清谈，从反抗工具变成了体制装饰，成了权力笼络名士的一种手段。从那时起，风骨开始沦为风尚，诗酒变成招牌，名士成了文化工具人。代表人物是竹林之后的王戎，他小时候聪慧绝伦，长大后却异常谨慎。他也清谈，也风雅，也被视为魏晋风度的延续者，但他的生活方式更接近一个聪明的政客。他极度节制，极少谈风犯上，在朝中步步为营，官至太傅。他不像嵇康那样高傲，也不像阮籍那样疯癫，他选择的是风骨降档、理性保身的策略。他的确才高八斗，但在风格上更像一位熟练地使用风度符号的行政型人物。风骨到了他这儿，变成了能收放自如的社交手段。再往后是谢安，他是东晋时期的名士领袖，家族背景深厚，学识渊博，风度翩翩。他也爱琴，也爱山水，也讲求雅量，但他最擅长的是把风度和权力结合。他身居高位，掌管军政，却仍保持名士气象，喜欢邀文人入府，清谈赏识，下围棋，谈佛理，咏史论心。他代表了一种制度化的风骨，外表风雅，内心稳重，说话清淡，办事雷厉。他让风骨适应了庙堂，也让名士形象不再危险，而是可控、可塑、可复制的上流范儿。从谢安开始，魏晋风骨真正进入风格化阶段。文人讲品、讲趣、讲格调，追求山水、玄学、书画、玄演、诗、酒，但那种面对体制的不合作精神慢慢淡出主流。风骨的内容减少了，形式越来越讲究，喝酒不是为了醉，而是为了体现不俗；弹琴不是为了寂寞，而是为了点缀谈资。真正的活法变成了谈资，风骨的骨被磨平，只剩下一层薄薄的风。不过也不能说风骨彻底消失，它只是从明面上退回了地下，从狂放不羁变成了沉默不语。每一个真正有骨气的文人，不再高喊我不合作，而是选择不参与。他们写山水，不写朝政；他们谈佛理，不谈现实；他们沉迷字画，冷眼时局；他们不再骂人，而是转身走开。像陶渊明，他不高谈阔论，也不自称名士，他只说归去来兮，悄然归隐。他的不为五斗米折腰，是最沉静的风骨宣言。他不用大声说我不从，而是用一生的离开表达不值一谈。到了唐宋，魏晋风骨变成了诗歌精神的一部分。李白狂放，杜甫沉郁，苏轼旷达，他们都受过那种我不合群，但我有自我的精神影响。他们身处庙堂之上，却依然保有个人情感的自由表达权。这种庙堂中的风骨，比魏晋那种裸奔式的反抗更加温润，更加持久。他们在诗中继续轻谈，在笔下继续不妥协。他们不再非得走进竹林，也不必做七贤第二代。
他们用文字创造出了另一种精神竹林。但你若问魏晋风骨作为一种人格典范，最后去哪儿了？它其实被分解成2个方向，一种被体制吸收，成为文人士大夫的标准形象；另一种进入精神史，成为不合时宜者的象征符号。前者讲礼仪、谈风度、装风雅，后者写孤独、藏锋芒，活在边角。你能在仕途上的精英中看到他的外壳，也能在隐退山林的散人中看到他的灵魂。他不是彻底消失，而是越来越难在一个人身上合体出现。今天我们讲魏晋风骨，往往说的是那个既潇洒又有骨气的复合人格，但实际上这种人几乎只存在于那个特定的历史瞬间。一旦时代走向制度化，风骨要么被驯化，要么被清除。那段历史之所以令人着迷，是因为它短暂珍贵，是因为它证明过，在一个还没完全收拢成铁笼的世界里，人是可以自由一点的，是可以活得不像模子刻出来的。竹林七贤不是乌托邦，而是人间下溪里一次试图像自己的努力。所以风骨之后去哪儿了？他没有死，只是不再高调。他藏在每一个选择活得像自己的人心里，藏在每一首看似随意实则深情的诗里，藏在每一段宁愿平凡也不愿虚伪的人生里。他不需要7个人围坐竹林，也不需要风流轶事去包装，他存在于每一个安静却固执、不喊口号但从不违心的人的背影中。魏晋风骨不在朝堂，不在酒宴，不在悲鸣里，他在不愿配合的灵魂里。所有的风度、酒杯、清谈、绝交书、咏怀诗，到了最后都归于一个问题：他们究竟是在避世还是逃世？竹林七贤的醉梦人生，究竟是一场高雅的隐逸，还是一种无奈的退场？这个问题后人争论千年，众说纷纭。但如果你真正走进他们每一个人的生命轨迹，你就会发现，他们从未真正离开这个世界。他们只是找不到可以站着活下去的方式，所以只好退一步，选择一种不战也不跪的姿态。他们不是陶渊明，不是那种真正关掉门、种田写诗、不再过问世事的隐士。相反，他们一直和这个时代有着千丝万缕的关系。他们写文、发声、交友、周游，他们没有断绝人世，也没有彻底脱离政治。他们不是远离，而是边缘化；不是退出，而是旁观。他们把自己放在一个不参与但注视的位置，从那里对时代投去不合作的目光。他们不是逃世，而是始终站在社会边缘，用另一种方式参与这个世界。你说他们避世，那是肯定的。他们不愿被体制吞没，不愿成为权力机器上的一个螺丝。他们逃避庙堂，逃避官职，逃避命令式的人生选择。他们想要的是自由的空间，一种可以选择何时说话、何时沉默的自主权。他们用清谈代替政策讨论，用饮酒代替政务会议。他们活得远离主流，但又不甘于彻底沉寂。他们避的是那个越来越不讲理、越来越收紧的现实社会。他们选择靠边站，但不闭嘴。你又说他们逃世，这也是事实。他们害怕被牵连，害怕被利用，害怕成为政争的棋子。他们逃避权谋，逃避责任，甚至逃避亲情与家庭。嵇康明知道自己的命运，依然要写那封绝交书。他不是不知道后果，而是不愿装作不知道。阮籍明知沉默是金，却依旧写下一首又一首咏怀。他们不是彻底的英雄，但也不是完全的逃兵。他们处在那个最危险的缝隙中，不愿向前，也不肯后退。他们的逃不是懦弱，而是对现实彻底失望后的
自我保护。他们活得像一场梦，但这梦从不温柔。梦里有哭有笑，有醉有醒，有死不认输的尊严，也有看清一切后的疲惫。他们的梦不是用来逃避生活，而是用来抵抗清醒。现实太冷，他们用梦取暖，梦里他们还是自己，哪怕被当作疯子、酒鬼、异类，他们也不愿醒来，接受被统一格式的人生。他们的梦是对现实最温柔、最尖锐的讽刺。他们用风度包装梦，用疯癫守护梦，用一生去捍卫还可以不一样这5个字。也许他们没有赢，他们没有改变制度，也没有保住自己的群体，他们一位位消失，有的死于刑场，有的死于沉寂，有的活着却早已在精神上退场。他们不是成功者，也不是开创者，但他们留下了一种姿态，那种不愿被安排的活法，那种我就要这样的固执，那种即使知道不可为也偏要为之的倔强。他们是失败者，但不是失败主义者。他们不是想赢，而是想不输给自己的心。后人给他们赋予了太多意义，什么风骨、风度、人格典范、时代精神，但也许他们并没有想那么多，他们只是不愿妥协，只是不愿假装，只是不愿放弃思考和感受。他们活得辛苦，却保留了作为人的某种完整。他们不是伟大，但他们很真。他们的真实是那个虚伪时代里最耀眼的东西。他们不讲道德却有道，不讲政治却有立场，不讲牺牲却用整个人生做下注。所以竹林七贤到底避世还是逃世，也许他们根本不是在做选择，他们是在活下去和做自己之间艰难地维持一个平衡。他们不愿成为牺牲者，也不愿成为加害者，于是成为了旁观者。他们不是隐士，也不是英雄，他们只是普通人，在极端的历史缝隙中选择了一种不那么普通的活法。他们选择了在沉默中表达，在边缘处坚持，在醉梦中清醒。他们的存在本身就是对那个世界的一种不，而这样的不才是魏晋最可贵的遗产。它不是方法，不是体制，不是理论，而是一种姿态，一种可以在历史任何黑暗角落里重生的姿态。它告诉你，哪怕没有力量，也还有选择；哪怕没有话语权，也还有沉默的反抗；哪怕这个世界要求你必须变成某种人，你也可以在不显眼的地方做一个别样的自己。好了，今晚的故事就讲到这里。竹林七贤的醉梦早已在历史的尘烟中散去，但他们的影子依旧在我们耳边轻轻晃动，像夜风吹拂过窗纸时发出的轻响。你是否也曾在某个深夜里，不愿妥协于现实的庸常，不肯彻底醒来，却也无法沉睡？他们就是那种不愿被同化的人，像你，也像曾经不肯被改变的自己。把那些诗、酒、情声放下吧，慢慢躺平，让思绪随风飘远。也许今夜你会梦见一片竹林，一群散漫又倔强的人围坐其中，或轻谈，或沉思，或什么都不说，只是静静地在月色下保留着一点点不肯随波逐流的样子。世界太吵了，而你已经很努力了，现在可以慢慢闭上眼睛，安心睡去。